纵使你眼里是张映映，救了你，你定会想起我们万年陪伴。青儿，青儿不要，青儿。 姬若尘，无论如何，我定要救你。姬儿不要，不要！姬儿，世姐万万不可。若舍了仙人法相，从此便与凡人无异，这千年的修行也将毁于一旦啊！若真他为了救天下苍生，命都可以不要。我若是见死不救，我要这仙人法相还有何用？ 也许上天安排我与他相遇，就是为了让我助他重塑神魂。可是季如尘的心思你该明白，你做再多，他最终还是会辜负你。为了他，这样值得吗？回不了仙界，我就在这红尘之中了却此生。青。 谁呀、啊？顾青，是我。进来吧。<走>身体可好些了？好多了。太好了。顾青，我骗了你。 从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我就一直在说谎。我不是什么谪仙，我就是一个冒名顶替的人而已。那又如何呢？那又如何？你现在为了救我，已经舍去了仙人法相，你要如何再修仙缘？如何与跟你有百世之约的人共返仙界？这不是你一直心心念念的吗？已经不重要了。 为什么？如果共犯仙界的人不是你，我要这仙人法相，又有何用？你、嗯、这样挺好。 我也和大伙儿，和你一样，是个普通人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若尘，我已经回不去了。不如你和我，就在这红尘间彼此相伴。 好不好？你对我的恩情，我季若尘这一辈子难以回报。你让我做什么样的事情，我都会答应你，但是唯独这件事情，我做不到。 金若尘，如果你先遇见的人是我，结果会不会不一样？